了每个礼拜一来自冥王界的鬼灯奖。来，有位网友这个赫然发现，就是我们的影片，就本节目的影片，鬼灯奖影片呢，在2014年3月3日播出的内容，在许孝顺顺哥的肩膀上出现了一个疑似手指头，感觉很不自然，不知道是什么样的情况。难道我们真的拍到了吗？马斯利，这种叫我吓人。马姐，请仔细看。2014年3月3号播出的鬼灯奖节目中，有网友发现来宾许孝顺的肩膀上出现了一根灵异的手指头。现在让我们来还原当时现场是否真的有灵异手指。那有恶灵在缠着他，然后是一个男生一个女生。你有发现吗？让我们再看一次。然后是一个男生一个女生。这根看起来扁塌怪异的手指到底是谁的？而这露手指的好兄弟是来看录影的，还是有事想请求许孝顺呢？这坐在后面的妹妹想要叫这个位置是不是？你看他的手，就是他没有手没有动啊，而且他的姿势根本不可能。谁的手那么长可以？哎呀，蛮远的。除非康哥躲后面。我没有，没有，那天没有。真的吗？顺哥在，我怎么敢开这种玩笑？你看，哎，没有拍我。好可怕！这样谁还敢讲鬼故事？不是，我们节目一开始，然后就放这个影片，是我们要现在就解散吗？那个位置就在你们这里。往前靠。不要怕，他可能是啊，跟那个顺哥开开玩笑啊。这个大家就往那个开朗的方面去想一想就好了。对了，打个招呼，问个好。对，来，欢迎第一位何一佩。是谁在厕所生小孩？应该是我大一新生的时候，那我们班就有一个女生，她也就是住宿舍。那我们那天就在系办聊天，她就说：“哎，我觉得，她说我一开始啊觉得那个宿舍奇怪，就到底就是每次开门的时候就觉得。”不知道是哪里，就不符合人体工学的感觉。他说，我到今天才发现，就是他关完了门之后，然后回头一看，看一排，然后他的就这样高15公分左右，然后大家就在那边七嘴八舌那边聊啊，说啊那应该是什么学姐啊，然后弄坏，或者是学姐跟哪个学长谈恋爱，然后学长来找他，然后什么分手啊、会夺啊，就把门给踹坏了。就整个踹掉，所以重新修那个门把，就可能也没弄好，就比较高。反正大家那边聊聊聊聊聊聊得很开心的时候，突然间有一个学姐，她在戏班打工，然后是戏班公主生，就突然间出现在后面。可能我们刚刚太吵，她说：“你们不要乱开玩笑，这个事情是有典故的。”那当然这也是比较早之前学校发生的。她说当时呢，也是一样有新生，然后入学，然后要住宿嘛，那他们就在。学校办一些住宿的手续啊，然后整理宿舍啊等等之类的。然后当时那个学姐，她的同寝室的其他同学都还没有来，然后她就整个就是都整理完的时候，她就晚上就睡觉，她就挑了下铺，但那一床是正好可以看到房门的那一床，然后她就睡了，然后睡，然后半夜她就大概2点左右的时候她就醒来。那因为我们学校宿舍是比较老旧的，所以它不像有些新式的大学，它里面是套房，就是卫浴设备会在里面，所以你还要走出去外头。然后走出外面之后，然后是里面是一整排的可以刷牙洗脸地方，跟一整排的厕所。然后他就进去上厕所，但他就隐约听到旁边有那种很像有时候我们憋尿憋太久，然后尿尿要尿的时候就尿不太出来，这样一点点，然后一点点。他想说，他就想说，哦，隔壁也有人在尿尿，然后他也就不以为意，他就尿完之后，他就要出来了。他就在一转的时候，他就听到扑通一声，他想说，哈，半夜就是可能拉肚子或大便，就是他正要转的时候，可能他就觉得谁呀？然后回头一看之后，他觉得就是他从脚底就是一直往上量到头顶。因为就那一整排的厕所，说他那一间，他刚刚走出来，其实门都是开的。他就告诉自己说，是没睡醒，赶快回房间。他就跑，就他就回去了房间。然后回到房间之后，由于刚刚下
吓了一跳太大，所以他就整个人就清醒，然后他就在床上就翻啊翻啊翻啊翻翻，也都没有睡着。好不容易就是可能就累了，迷迷糊糊，然后就快睡着的时候，他就觉得有那种声音，就喇叭锁，然后在他不像我们那种急急忙忙开门会那，他那种声音，然后就那种声音其实会让人反而更睡不着，然后又更想要听清楚到底是什么。他最后他就终于受不了，而且那时候就是天又还没有亮，他好就去，然后把门一打开之后 ，God， 没有人。他想说搞什么没有人，然后他想没有人就算了，你就可以关门睡觉啊，没有人，他就是不低头就算了。我想当时那个学姐应该就是很后悔她低头，她说她就是戏班的学姐说她低头的时候就看到，很像那种皱皱的小老头，然后红色的，然后就是有血在身上，然后还有那个脐带就是没有剪掉，然后因为她是很小在地板，然后看她的时候所以眼睛是掉的。后来那个学姐再有意识的时候是已经隔天早上，然后被就是要上第一堂课的其他同学然后叫醒。那当然这件事情就会在学校里面就都传开来，后来在那个宿舍的社监他们就说更早几年的一个学姐半夜的时候去厕所，然后他就没有想到他就在半夜的时候就在厕所然后生了一个小孩。那我就太害怕，那学姐就急急忙忙他就回房间就躲起来了，然后不知道该怎么面对。隔天早上，然后去厕所的人才发现，厕所里面有就是已经淹死在马桶里面的小孩。然后那个学姐后来状况，精神状况也不好，后来也就半休学了。但大概没有多久之后，就宿舍常常就会听到，就半夜会有小朋友哭的声音。然后那个戏班学姐就问我同学说：“那你知道为什么你的那个？”宿舍门口的门把特别高嘛，大家就开始，这又是怎么了？他说，就是怕小孩会开到那个门把。他住的那个房间就是之前那个学姐住的房间。那我想，工友应该也被吓过。因为工友常常要巡。因为工友去装那个啊。对不对？他叫大嫂阿姨害怕。对，好贴心的工友，贴心的工友，工友房那个门把这么高，好不好？好，来，请坐。哎，马姐，今天我们带来的是什么？对，也是跟小朋友有关系。那你知道我有个朋友，因为他刚移民去加拿大，移民到国外去，那他在那边都刚开始是租房子，那他住了一段时间，住了一两年，他们才要想要买自己的房子。他想先住习惯哪一区是他想要的，他才要买。对，好，那时候他决定要买房子了，那他想是要给他跟他女儿们一起住，当然带全家人去看房子啊，所以他带两个小女儿去，他觉得很安心。然后人家也说，反正看房子一定要带小孩去，小孩很感应比较灵嘛。可是他们有一次去看那个房子，小孩一进去我就觉得，哦，大家都觉得感觉蛮好，因为加拿大房子都是很多窗户嘛，哈，是光线非常充足的两层楼，然后又有很大的庭院。小孩一进去好高兴啊，然后就冲到楼上去说我要这间房间，另外一个说我要这间房间，就这样都玩得好高兴。可是妈妈在走就不知道为什么就好像有人绊到他的脚，他就摔一个狼疮摔在地上，膝盖就流血了。怎么会突然摔跤呢？我刚才是有勾到什么东西吗？他就看就也没有啊，可是他孩子就玩得很高兴，他就想说啊，可能就是他自己不小心吧，哈。对，那因为小孩都很开心嘛，他就买了这个房子。哎，搬进去住，真的小孩都玩得很高兴啊，每天也都很自动自发，就说啊，放学他去接他们回来，小孩都很高兴回家这件事情。两个家回房间做功课哦。都这么乖哦，就这样回去做功课。阿太太也觉得说，住这边好像这个小孩也都蛮好的。可是，在慢慢过了三个月之后，这个孩子就开始，这个妈妈就开始生病了，就觉得说，哦，
头每天都很晕啊，昏昏沉沉的、啊，然后就觉得不舒服，然后就跟小孩说，姐姐带着妹妹，就说啊，那你们今天自己，我去请那个老师或者保姆来带你们去上课，这样妈妈不去头晕这样。那孩子也说好啊，很乖，以前都很黏妈妈的，现在也不黏了，就说很乖的，可以愿意自己去上学。但是妈妈就开始有一点慢慢的生病，然后就开始觉得家里好像还有别人。比如说他不在厨房，厨房也会这样轻轻空空的做菜，那他也觉得很奇怪。有的时候他就会觉得看到有人进他女儿的房间，那他就追过去看，就也没有啊。那他就觉得开始觉得好，这个屋子怪怪的。他那因为他的老公呢，只有偶尔，比如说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才去一次，啊，去一次住一个礼拜十天就得回来这种，所以他每次在他老公来的时候，他就跟他老公讲说，哦，他觉得怎样，这个房子好像有点怪怪，他那天有看到有个影子进他女儿的房间，怎样怎样怎样。他老公就说，哎呦，你不要疑神疑鬼的啦，他哪有这样，那在加拿大你还在想这么多，怎么可能啊？真的这样，就这样讲。后来这个妈妈是就。去检查，好像说他又有这里有病，又那里有病，又就真的病倒了。那病倒了没办法，这个老公只好请长假来加拿大陪他们，那顺便照顾小孩这样。等她老公常住下来之后，她老公有一天也看到，就也觉得说，怎么有一个人进她孩子的房间？她才开始说相信是有这个事情。她就问她的同公司里的同事的太太，那她这个太太跟陈老师很熟，就说那我们刚好要约陈老师来加拿大，你要不要一起排在 schedule 里面，请他来问一下，帮你看一下这样。陈老师呢就飞到加拿大去，因为那边很多的朋友，他就去玩这样子，他就去那个人家，然后看完他就说，哦，人家有一个老太太，他说他不是你们家里的人，可是他说这两个是他的孩子，啊，说这两个女儿是他的孩子，说是他的孙女啦，那他不是你的什么人了，不是你们俩什么，就问这两个夫妻说，哎，他说这两个是他的孙女啊，那不是你们的阿公跟什么爸爸什么什么的，那这两个人这对夫妻的父母都还在。那这怎么会是他的孙女呢？就表示他们俩爸爸妈妈都还没有过世嘛，所以他说不会啊。那他想，哎，那这是谁啊？就跟他聊一聊，就讲说，哦，大概是这样。他就说，哦，好。现在结论就是，这个人说这两个是他的孙女，他非常喜欢这两个孙女，可是他不喜欢你太太。好惨。他要把这个太太赶出去。好，所以他会让太太一直生病，不舒服这样子。这个老太太啊，她的怨念非常的深。这位老太太为何如此怨恨？所有因果广告后告诉你。他要把这个太太赶出去。好，所以他会让太太一直生病不舒服这样子。这个老太太啊，她的怨念非常的深，她就是坚持这两个是她的孙女，叫你带着你太太搬出去。她说就是这样，好，她不想再多说这样子。她说她现在不讲话了，她就一直坐在那边，她就是不讲话这样。哎，那他们俩就没有事啊。然后就是陈老师就跟他沟通，这个老太太就怎样都不肯让步，就是说如果他们不搬走，这个太太她就要带他走这样子。好，那他们就说那怎么办？那就去查一下好了。那因为先生当然人面比较广嘛，他就问到在当地政府工作的人，他们就可以去查地籍资料啊，查什么什么什么，才发现原来这一块地上面本来是他们那边有一大排的别墅，你知道？那这一大排的别墅大概有三间，那这三间这一块地是一个老太太的。嗯，这个老太太呢，因为还蛮有钱的，所以她有一个女儿，她就这个女儿呢，就是不学乖嘛，就很年轻就结婚，然后生了两个孩子，生了两个女儿之后，这个女儿就跟别的男人又跑了，所以就把这两个孙女丢给这个阿嬷带。这个阿嬷呢就。对这两个孙女非常的好，非常的爱。可是后来在一次火灾当中，这个阿嬷被烧死在这个屋子里面，这两个孙女就被送到孤儿院去了。啊，这一块地呢，
后来到了很多年，不知道怎么样，就辗转就卖给了现在的新的建商，建商就把它整理整理之后，就盖了三栋别墅。嗯哼，他们就买了其中那一间，买了这一间之后呢，刚好很多人来看房子，都没有人有小孩，嗯，只有这一个太太带了两个小孩，嗯，那这个老太太就一直觉得这是她的孙女，所以她对这两个小孩是非常的好的，可是她就很恨她的女儿，为什么把小孩生下来不养，所以他就很讨厌，对对对，他就很讨厌这个小孩的妈妈，他就想一直把他赶走，他就要霸占这两个小孩，这样那也知道这个老太太不会让步，所以他们最后就只好赶快搬家。搬家，对，哈哈，等的就是你。这是一个真实故事，发生在我自己身上的。那在我之前去非洲塞西尔外景的时候，然后我们那次去外景，我们拍了一个很漂亮的沙滩，啊，那个沙滩它被国家地理杂志评选为世界最美的沙滩。那边海很特别的一个特点，不管你是白天下水、中午下水，还是晚上下水，它都是恒温的，一直都在一个很舒服温暖的温度上面。OK， 然后我们那时候到现场之后，发现有一个小怪的地方，就是这么漂亮的海滩，但是人很少，而且只有外地人游客去玩，没有什么当地人啊在那边玩水，所以我们就想说，嗯，好吧，也许就是当地人不喜欢来这吧。那我们就开始准备要介绍，突然间就有一个灵感，就是冲进脑里面，然后就跟我说，就跟自己说，那这样好了，我们在那边办一个比赛，既然两个男生嘛，那如果做这种在水里面玩很戏水有点难看，所以我们就来比赛游泳。那比赛游泳，我想说我们两个从这个沙滩上开始介绍，介绍完之后就冲到海里面去，然后往最远的那个浮标那边去游过去，然后再摸到之后游回来，输的人要受惩罚。那个距离大概有七八十公尺，将近一百公尺，其实蛮远的，而且那个地方的浪是很大的那种，所以游客才会都是在沙滩上踩得到水的地方玩水而已。刚下水我就发现这个地方很快的就踩不到底了，它就是一个完全很深很深的状态，而且海浪跟洋流都非常非常的强，但只是一个感觉，我就想啊，没关系啦，反正而且海水还是很温暖啊。那我们两个男生体力又很好，就不管了，就硬拼。就让我游游游游游，前面都很正常，游自由式游到了最末端那个浮标的时候，我先到，而且那个地方根本没有任何的游客，大家都在岸上。在我摸到浮标转头的瞬间，我有一个很强的想法又灌进脑里面，然后就跟自己说，哎呦，好累哦，干嘛一直游泳啊？一直游，好无聊哦，干脆就这样沉下去，好像也不错。然后我就觉得一开始想说奇怪，为什么会有这种想法？因为我是一个过度乐观的家伙，所以不太可能有这个想法。但是这个想法非常的强，非常强烈，所以把我自己那个一点点的那种质疑的声音都压在很里面，很里面。所以我就真的开始慢慢的不游了，动作变慢了，然后开始觉得全身无力，然后有一个力量把自己一直往海里面拉的感觉，没有很强，但是是持续的。我当下已经不知道是什么状况，我只知道脑袋很慌，很空啊，一直嗡嗡嗡的响，然后麻麻的。结果这个时候，我的 partner， 我的伙伴，他就游经过我身边。他说他本来想要在这时候闹我，压我一下，结果他发现我这时候的脸看起来很陌生，然后很惨白，所以他有吓到，他就决定说那算了，不要弄我，先游回岸上。他就慢慢游回去，但就是因为我看到他有从我前面经过，所以我才想说，哎，我还是在这个现实中，而从那个刚刚有点那种飘渺的状态下拉回现实，那我才觉得说，对，不行，因为我怎么可能会有这种想法？这应该不是我自己，所以我就开始慢慢的用蛙式，慢慢慢慢的飘回去。可是这过程，我的体力流失的速度非常的快，我从以前到现在一直都在运动，一直在健身，从来没有就是体力掉这么快过。总之就是在游的过程，我一直往海里面一直往下沉，可是就因为我一直看着他的背影，然后一直告诉自己说不行，这个想法很怪，所以我才是慢慢沉，慢慢沉，慢慢沉回去。而且怪的地方还在于说，除了我这个想法以外，我刚刚说这边的海域都是一个很温暖的状态，但在我摸到浮标转身后，我开始越来越觉得这个海域很冷，越来越冰，越来越冰。好，就在我最后盯了很久，真的花了很久时间回到岸上。我一站到岸上之后，才对镜头讲了一两句话，就说：“好，我愿赌服输。那等一下，让我休息一下下，我就来接受惩罚。”讲完之后，我就直接倒在沙滩上。这一倒，
就倒了三天，然后送到对倒了三天，马上送医院去吊点滴，而且这过程中中间这三天我往医院跑了好几次，去吃药去打点滴去做了很多的治疗，但是医生也说不出一个所以然来，都不知道到底什么状况。虽然还是跟着外景跑，但是我通常都坐在旁边，然后脸色惨白，随时都会昏倒的一个状态。后来导演就跑我旁边来跟我说，我们在讨论说到底发生什么事，为什么会这么惨。就聊着聊着，我们俩还开玩笑说，哎，如果明天再不好的话，我们要不要去看当地的巫医啊？因为在非洲嘛，感觉很多巫医应该可以解决。嗯。结果就因为讲到这个东西，我们突然两个人同时想到一件事，导游跟我们说，在我们刚到这个沙滩的前一天，那个地方发生一件很惨的事情，就有一个游客在那边被鲨鱼咬死，而且死状很惨。那位置就在我摸到浮标那个位置。那因为平常没有什么人会游到那么远的地方去，我又是事发之后第一个游过去的人，所以才会冲到这个东西。然后导演在回来之后捡袋子，他甚至有一天突然很紧急，在半夜打给我，他跟我说，他捡到这段的时候，发现我上岸那个时候的表情还蛮不像我的，所以我带照片来，大家可以看一下。可以不要看吗？就后面那最远那个地方，就是我摸到那里，然后前面有一颗头嘛，那个是其他游客，可是这个地方大概是这整个距离的四分之一而已，后面很远，然后浪非常非常的强。哦，对，上来之后我在真的完全倒掉，然后送去医院前，我其实在沙滩上是一直在呕吐的，一直呕吐，然后都不知道还这么帅哦。谢谢潘哥，我相信你也可以。你有看到什么吗？挂在他的那个背上，这样子哦，是直接这样子。可他没有手，没有手，断一截手。后面有一个人是这样趴在你的背上，这样子。是假的啊！外景就好好出外景，没事去比什么赛？主委不知道哪来的这个 ID 了吗？是不是？可是大白天呢，他也可以挂在他身上。哎，我们这节目做那么久，你还相信鬼子在晚上出现？天哪！那跟大白天没有关系，而且那个才刚走哎。对，刚刚你忘记顺哥的影片那是大白天。可是那因为那看不到太阳，摄影棚里面就比较那个。对啊，那是国外啊，都觉得不一样。非洲不一样。我们有时差，非洲也不一样。好吧。对。好的，来，觉得唯一讲的比较恐怖的，请亮灯，预备，一、二、三。看到没有，人帅都是满分，你看，可恶！来来，请换位置。好，请坐回那个顺哥出事的位置。吓死了，这个。真的。一起搭电梯好吗？因为我朋友的体质呢是比较硬一点，对，然后所以他从小。比较敏感一点，所以他爸爸在他很小的时候就有去庙里帮他求那种护身符，带在身上。然后有一次呢，他爸爸就是生病，就生重病，然后那一阵子就常常都住在医院里，所以变成他常常都要医院跟家里还有上班的地方来回跑。然后有一次他也是早上就是洗完澡，然后就匆匆忙忙出门要去看爸爸，去医院看爸爸，看完爸爸以后再去上班。然后他洗完澡出门的时候已经到了捷运站，他才突然惊觉他护身符没有带在身上，然后就想说一天没带应该不会怎么样吧。然后他就去了医院以后，因为他平常其实这几天都常去医院嘛，然后他那天去了医院以后，他就想说怎么今天医院就是一进门就觉得很冷，他也没有多想，然后他就进去啊，就一样到平常搭电梯的地方，然后就等电梯。他那时候要进去的时候就人还蛮多的，就是好像是从，因为他这台电梯是从下面上来这样子，然后他也没有多想，他就进去，然后里面的位置其实刚好就是就只剩可以容纳一两个人这样。然后他正要按的时候，他就发现，因为他要到的是五楼，然后全部的楼层也只有五楼亮着，他想说，哎，怎么大家刚好都要到五楼？他想，那就不用按这样，他在电梯等啊。然后到了五楼开门以后，因为他是站最外面的，所以他就直接走出去。走出去以后，他就急急忙忙要去那个病房。他才走一个转弯的时候，他想说，哎，奇怪，怎么那么安静？因为后面的人应该都要陆陆续续出来啊。然后就是很随性的回头看一下，后面都没有人。
就是从电梯里面出来就只有他一个。他虽然有走了一段距离，但是他离开那段距离还不足以到所有的人都已经离开那个环境了。他就觉得他好像碰到不对劲的事情了。后来他就进去病房看他爸，然后一样也是待了一会啊，然后看看爸爸陪陪他这样子。然后后来就出来了，他就急急忙忙走到电梯，然后一走到电梯那边正要等的时候，就有电梯开了，他也没注意，他就进去了。他要按一楼的时候，他发现电梯灯是亮的，但是按的是 B2， 就地下二楼。他就觉得很可怕，他就一直按一楼，但怎么按那个灯都不会亮。然后后来他就觉得说这电梯是不是坏了，因为那朋友其实神经有点大条，她就是一个很乐观的女生，然后就是神经大条很傻这样子。然后就想说可能是电梯坏掉了吧，那没关系，反正我坐到 B2， 他会在网上，我再按一楼他就可以上来。就他就这样等啊等啊，等到他想别的事情，玩玩手机这样。然后到了 B2 门一打开以后，就是是亮的没错，可是没有很亮啊，就是有点暗暗这样子。就是远远的就有一个婆婆，就推着轮椅，然后头低低的这样子，然后穿着就是病房的那个衣服，然后就推着轮椅，一个人很吃力，就没有人推她，她自己这样子弄着轮椅这样要进电梯。然后她就也没有多想，她就想说啊，那就扶那个婆婆一起进来电梯好了。然后推一推的时候，她就要进来的时候，那个婆婆就突然把头抬起来，然后嘴巴就不知道咕噜咕噜在讲什么，就是一直发出咕噜咕噜的声音，嗯，就有点像那种嘴巴里面含水的感觉。然后她就因为她站在她婆婆后面，她就翻过来就看到婆婆到底是要讲什么。结果她一看，她就发现婆婆的这边包着一个很大的那种纱布，然后就开始慢慢变红色，就有那种血渗出来的感觉。然后他再一看那个婆婆的脸，那个婆婆嘴巴虽然一直讲话，可是她就是嘴巴里其实都是血，就是所以她就是一直讲话，就是嘴巴里都是那种血，然后就是泡泡就是都不清楚，然后一直流出来，她就觉得很可怕，然后她就马上吓到，她就想说她要赶快进电梯，她也不管婆婆了，因为她觉得那个婆婆好像其实就是不是人这样。然后就进电梯的时候一直要按关门，可是门都没有关。然后他在按关门的一直按的时候，他就同时看见就是陆陆续续人都很多穿着病服的人就慢慢要走向电梯这样子。然后有的就是可能身上哪边流血啊，就是有那种开刀过的痕迹，所以病服上都是渗出血，可能是渗在这里或渗在肚子这块或是哪里的，然后都很可怕，就是一直全部都要往电梯这样走进来。他就赶快赶快准备要关门，但是都关不起来的时候，他就突然听见旁边有一个声音，就叫他妹妹快点。他傻眼，他翻过去一看，他的爸爸站在电梯的门的那个地方，就叫他再进来一点，退到最里面。然后他吓到，他就赶快退到最后面，电梯门就关起来了。他傻眼，他想说奇怪，怎么我爸爸会在这边？因为他很害怕，就他一回神的时候，他要看他爸的时候，他爸爸不见了。他觉得实在是太可怕，然后电梯就往一楼，电梯门一开，他马上冲出去，然后才冲出去电梯没多久以后，他手机就响了，他就马上接起来，原来是他爸爸病房的楼层，就是五楼的护士打来。然后跟他讲说，他爸爸刚刚就是有点病危，然后有点昏迷这样子。如果他还在医院附近的话，请他马上回来。然后他马上挂到电话，他就赶快冲到五楼上面去。然后一进去以后，他爸爸其实就还在昏迷，但是已经快要醒了。这样，他护士就跟他说：“哦 ，OK， 你不用，现在不用紧张了，因为情况已经稳定了。”这样子。他听完就大哭啊，然后就在他爸的病床旁边大哭，他觉得太可怕了，然后他就请那个护士人员陪他一起到一楼，他就马上冲回去拿那个护身符戴在身上，以后他班也不去上了，他就因为他知道他爸爸以前帮他求的那个护身符的庙大概在哪里，
他就直接就去那个庙里面，那师姐就赶快帮他收金，然后就跟他讲说，你刚才是不是有碰到不干净的东西？他就说有，然后就把所有的情况都跟那个师姐讲了一遍。那师姐就跟他讲说，就是因为他本身的体质就是比较敏感，所以他没有护身符在身上，然后医院的那些东西就会容易靠近他这样子。然后后来师姐也跟他讲说，可能是他爸爸那时候正好弥留，所以他爸爸就知道他有危险，所以就赶快去把他女儿拉回来，不然其实他女儿那种状况下，其实应该会被，可能会附身或是遇到什么不好的事情。对，所以他后来就护身符都会带在身上，然后他后来就也有跟他爸讲这件事情，他爸爸清醒的时候，但爸爸完全也不记得。就这样，这个故事告诉我们，爸爸真伟大。其实这个听听还蛮感动的，对，还蛮感动的。所以请你朋友就是记住啊，护身符就是护身符，真的耶，它不是护家符，不需要摆在家里，要带衣服。他真的没想到忘记一天就会碰到这种事，因为他的体质比较敏感。在讲电梯，我一直沉浸在那个电梯里面。你沉浸在电梯里面。你这么喜欢电梯？16岁去那个菲律宾公演，那当地有一栋那个下面是表演厅，很多是我们的华侨在看的，南管戏，那台湾的歌仔戏，一天只演一场，下午不演，都演晚上。那我们6点就是一定要到戏台下面后台，那大家要走光了，我按电梯一下去，一进去，好，门开了出来，前面全部都是暗。你什么都看不到，然后哭，在里面就一直哭，就知道了我碰到了什么。那不能出去啊，也不敢出去，都前面什么都看不到，都是暗的。那我就用台语南无阿弥陀佛哈，我要起来探亲，我是来演歌仔戏的，我今年才16岁，我跟团过来的，你们不要对我怎么样。被好兄弟吓到哽咽的吕雪凤还会遭遇什么惊悚情节呢？那我就用台语南无阿弥陀佛哈，我要起来探亲，我是来演歌仔戏的，我今年才16岁，我跟团过来的，你们不要对我怎么样，就一直求，一直求，一直求，结果我旁边的一直讲话，可是讲那些话我听不懂，原来我那个时候我才知道外国的鬼是讲外国话，是这样，是啊是啊，很多哦，有男有女哦，咯咯咯咯咯咯咯，我都听不懂那是怎么话，我说糟糕了，我今天可能就没了，就是到今天了，就哭，然后也不敢再睁开眼睛了，没有那么大胆呐，就蹲下来就是一直哭，一直哭，哭到，哎，怎么搞的？听到叮，电梯又开了，我也不动，我就听到外面有人在问，哎，你蹲在那里干嘛？哦，国语快醒！讲台语是我们的团员。嗯，你哭要创啥？时间搞啊，找我哪要出去呀？啊，我也就，你也没办法走路的，就是他进来，对他就拖着我，我就用狗爬式的这样子拖出来。可以的。当晚就发高烧，也不能演戏。嗯。那那一栋大楼是那一栋大楼是。出了名的闹鬼，大家都知道为什么啊？为什么台湾过去的都会住那栋大楼？因为便宜。是啊，台戏不都这样？他台中、高雄都是这种饭店。嗯，好 ，Apple， 今天晚上你回去搭电梯，精彩。来，今天 Apple 比较恐怖的，请亮灯一遍，一、二、三。哎呦，来来来，你击败了帅哥。啊，真的吗？真不好意思。不是每间庙都可以去演野台戏。我在23岁那一年参加的是野台歌仔戏班，那我们野台就是这个地方的庙会演3天呐、啊，那当夜明天
比如说我们那天在后龙演完，我们要当夜就要收拾我们的布景，收拾我们的戏箱，然后一大团的人就坐一台大卡车，连夜就上了台北来了，就是在头城。那上了车就睡啊，那靠靠靠靠靠到那里也差不多是三四点了啦，那个路程哈。那大家一到就哇，那下箱子了哈，雕布景了，雕完了就准备睡觉，因为那是大冬天啊。哎，怎么搞得有点冷？睡了多久我自己也不知道，就觉得冷。然后眼睛一睁开，是被子没盖好吗？因为那是冬天，又在海边。我们去的是头城的那个沿海的那一条路，那里有一个老屋啊，就是旁边海边有一个庙，那叫水老宫、水流宫。嗯，那边演三天，你看没有啊？被子好好的，那怎么搞得这么冷？突然间这么冷，然后人躺着嘛，眼睛就这样看向外，哎呦，我的那个蚊帐动了。是有人要进来，果然有人把那个蚊帐这样拉开，就看到一男一女很清楚的轮廓，他就是人。我还记得那个男的穿了个灰色样式，我忘了，女的穿了个花色，好像小碎花，那个脸这样子进来一看，我不认识，我想喊喊不出来，动没办法动。那因为我们是打小就在戏班跑，已经有经验了啦，我就知道糟糕，就是那个来了。当然怕，怕得要死，怕得连尿都想出来，屎尿都来了，可是不能动，不能出声，没办法，他们也都没说话，就冷冷的进来，就一人走一边。我就看着他们两个人坐下，然后那个女的呢，干嘛掀我被子？她把我被子掀起来，她就躺在我旁边，跟我睡在一起。然后隔了多久我不知道，我是整个人僵的，我就看到我右边的这个男的，他就把手这样子伸过来，就往我这里伸。死了，我就只能活到23岁。但是我要离开这个人世间。我跟你说，人要离开的一个念头是什么？你什么都不会想，你就只会想到你的爸爸妈妈。我就想，我要走了，有人要带我走了，我不能再活了，因为我看他手这样子过来，就是要掐我。可是呢，他这一只手过来的时候，他这样刷的过去了，他并不是抓我脖子，并不是掐我脖子，他是在我旁边有睡了一个女的，他这样拨了两拨，然后我就看那个女的，哎，又掀开被子坐起来，这奇怪，他拨他两拨，他就坐起来，然后那女的还转头这样子，看了我，我说你干嘛看我？结果我看他，连那个女的手都伸过来，我说你们到底是谁要掐我？你要让我死，你让我死得痛快一点。你不要一会儿男的伸手过来掐我，一会儿女的又伸手过来掐我。你那个女的还坐在我旁边，你还起身转头看我，很清楚的脸哦，就是人的脸哦。结果，他们两个人的手同时过来了。观众朋友，我没有死，我现在还坐在这里，所以代表他们没有掐我。两个人就手牵着手，太浪漫了，就这么样的慢慢的起来，然后在我的眼前这样子，两个人，因为我躺着，我也不能动，我头都是这样子，两个这样子起身，牵着手，
就这样子走走走走，把那个蚊帐拉开，在他拉开的那一瞬间，我耳边听到声音了，本来都没声音的，我耳边听到声音了，哇哇，然后那个声音本来是小小的，越来越大，越来越近，越来越近，又听到那个很类似那种卡车的声音，卡车轮子跟排气管的声音，远远的这样传来，我就边听到声音边恢复我的意识，我眼睁睁的看着他们两个人撩开蚊帐，一同的走出去。这对猛鬼怨侣真会这样头也不回的走掉吗？这样传来，我就边听到声音边恢复我的意识，我眼睁睁的看着他们两个人撩开蚊帐，一同的走出去，然后眼球可以转动，头可以转动，蚊帐透光进来，原来是天亮，但是那是大冬天天亮那天亮没有太阳。已经是六点了，把被子拉开，我真正吓尿了。那也不晓得是汗还是尿，全身都是湿的，全身都是湿的。那我也动不了，我觉得我安全，因为我真的是不能动，连爬出来的力气都没有。然后呢，同事一来把那个蚊帐拉开，阿峰啊，加崩啊，他们一看到我吓死，你哪会安尼？你是谁？我是谁？我是阿峰啊！我是谁？你面哪样呢？我也不晓得我变成怎么样，因为我都没有起来。结果他们拿镜子给我照，我整张脸哈肿得跟水老鼠一样。嗯，我的眼睛是睁不开，是一眯的。这个整个是一个头这么大。赶快啊，老板呐！来来来来，我用卡车载你去看医生呐、啊！医生一看，这不是过敏呐、啊，也没病、啊，就跟您讲的那一样，打了针，回来了，好没事，也都没事，但是就是没有力气，那个脸就是不消肿。我们在那边演三天，当第一天我就不能演，那三天演完了之后呢，我们要去那个田中，中华各路那个田中，那一天我就让我他没有让我坐后面的那个，那个。我们大卡车，我们都坐后面。车斗。对，车斗，他就前面的那个稳砖球啊，让我坐，然后老爷让我捧着，开始收东西，前都元帅就在我身上，连夜就到了田中。我那一晚真的睡死了，因为我已经连着三个晚上没有睡觉，因为三个晚上都怕他们那一男一女又来找我，也不能吃也不能睡。睡到，真的睡死了。睡到又是人家来叫我吃饭。我一起来，他们说：“阿峰啊，哎呦，那也安呢？”我说：“怎么了？”我过来看医生啊。老板，你不是，你就算要钱给我，你嘛是爱我载我来看先生啊。你免看吧，你用得做啊？我是哪用得做？你去照镜。我又是这张脸回来了。所以呢，其实那种东西也不是说都坏的啦，可能是我们自己体质不佳啦，跟他有对冲，他也可能他是，刚好流到那边，就心连跟骨连嘛，就是心刚过世的或者是过世很久的，如果过世很久跟他们当地熟的，他可能不会这样弄你，他可能是刚的，去那边拜一拜，我觉得应该是，如果要。买个乐透了哈，或者是可能会很有希望，那间庙有缘分的哈，你就会发现那个庙，好不好？
对，恭喜这些有缘分的人。来投票，你的吕姐讲比较恐怖的，请亮灯，预备，一、二、三，一、二、三、四。嘿，来，没过，来，我们颁奖给这个啊，乖乖乖，鸡皮疙瘩女，鸡皮疙瘩女，天哪，我第一名啊！对，第一名，我跟你讲哈，今天太好了，今天送你这个奖品，你晚上带这个坐电梯啊。你应该这是什么？这真的是奖品吗？哎呀，你看，星星耶！哎呀，这个来，你晚上就带这个。谁要带这个大礼啊？好不好？星星黄鬼面具，你知道没什么好礼物。好不好？希望你晚上能够啊，坐电梯走。我晚上就带着这个在你家的电梯等。我家里面不好意思，方圆百里我们已经封锁了，不能。好吧，来，今天又讲了很多的故事。哎，你这个讲那么多故事也没什么别的意思，就是要大家一心向善，多做善事啊，诸恶莫作，你就会远离厄运，对不对？好，还有护身符是要带在身上的，没错，出外景不是去 gay 的。好，今天谢谢大家，谢谢。